第11集，唐师傅笑眯眯地舔舔嘴唇，然后走到我的跟前，问我要不要一起去长长见识。我说去，肯定得去。然后唐师傅就问还得多久。玄音大师说快了，等我下了山了就不用来了，可以回家了。说完玄音大师就走了。看着他走的背影，我有点小失落，毕竟自己的命是人家救的，可我没什么能够报答的。唐师傅等了我一会儿之后，我俩就收拾东西下山了。我问唐师傅玄音大师给的包袱里是什么宝贝，唐师傅说你一会儿就知道了。随后他就带着我到了那天救他孙媳妇儿的地方，然后他打开包袱，里面并不是我所想的那样都是宝贝，就是一堆破麻绳。这种麻绳在农村太常见不过了。我用手摸了摸又闻了闻，丝毫看不出这与普通的破麻绳有何不同。唐师傅笑了笑说，这不是普通的麻绳，这是用被晨露沐浴过的狗尾巴草叶子编成的。玄音大师十几年前每天早上都会去山上搜寻狗尾巴草，而且一定要叶子上有露珠的，摘回这个叶子之后他就晒干，最后自己编草绳，用了3年时间才编好了这个。那这个草绳和其他草绳有啥区别？我问。区别就是这种草绳是有灵性的，它可以帮我们捉蛇，凡是附近3米之内有蛇出没，它会以闪电一般的速度窜到蛇跟前，然后死死缠住蛇，让它不能动弹。唐师傅说着掏出草绳，然后用剪刀剪成一段一段的，每一段差不多1米长，剪完7、8段的时候就说差不多，然后给了我几段，让我放到附近石头后面或者草丛里大概10米远的地方放一根。一切办妥之后，我和唐师傅就回了他家。这几天下来我是挺佩服唐师傅的，看来这世上还真有奇能异术。晚上睡觉前我问他这些秘术能不能教我一些，省得日后指不定有用得着的地方。唐师傅笑着摇了摇头说，这行规矩太严格，外人是不教的，只教亲传徒弟。我明白唐师傅的意思，就是得拜他为师他才肯教，所以就试探性地问，那要不然我拜你为师你教我好了。唐师傅听完笑着摇摇头说，不能随便收徒的，一般学这个的都是孤儿，没有亲人也没什么牵挂，学成之后指望这个也不能发财致富，勉强能糊口饭吃，甚至有时候任务失败被人当成骗子什么的。就算你想学，你能放心你的母亲你的亲人？年轻人好好想想你的未来吧。听唐师傅这么一说，我才觉得这事儿不是我想的那么简单，所以也就没再多说。毕竟我有我的亲人，有我的爱人，对我的未来我还是挺有信心的。想让我放弃现在所有一切去干这个未知的玩意儿，那是不现实的。4日一大早，唐师傅就叫我起床，然后一起去了山脚下。果然没让我们失望，其中的一条麻绳死死勒着一条黑蛇，
有碗口那么粗，麻绳勒在他的脖子处，大概力道太强，几乎都把脖子勒断。他的血盆大口是张着的。唐师傅说，虽然蛇已经死了，但还是要小心。说着就从附近找了一根木棍放在蛇口处。